So cute. So cute. I love you guys. Yes. 95 kg on your back. 昨晚高以翔的好友毛佳恩在自己的社交网站晒出一段视频画面，正是前段时间他和高以翔嬉闹的场景了。当天高以翔在新郎毛佳恩的后背上不断嬉闹，吵着欢脱，不得不说这场面甚是温馨了。原本以为高以翔要给好友毛佳恩当伴郎的，可是如今却再也不能了。不过在毛佳恩的婚礼上，毛佳恩依然是给高以翔留了空位，也算是友情至深，不少粉丝看到都开始泪目，想必这也算是对高以翔最好的悼念，因为他永远都存留在好友们的心里。